就余姚瓦，山不在高，有茄则甜，水不在深，有肉则咸。孔子云，家之事大大的。我没说过这样的话。想要做出鲜甜可口的番茄料理，首先你要准备一个刀疤茄，高级的刀疤茄，去头去尾，让它能够站得四平八稳，还不至于露馅。接着想办法将它身体里面的东西掏得一干二净。可以用刀子把连接的地方切开，然后用勺子直捣黄龙，掏掏掏掏掏掏掏，再来切小段葱花，别大功拙劣，见笑了。接着需要将打板和肥牛焯水，之前一直以为这个字念错，因为鱼把焯给发音，搞到一个鸡美。再调个酱汁，切制肥牛的准备工作就完成啦。酱油米酒一勺，蚝油半勺，白糖四分之一勺，搅匀就可以了。热锅下油，下小葱，然后是掏出来的番茄心，炒出红油，忘了把大块番茄都切开了，先请出来，假装它已经煮化了。接着下肥牛，淋上刚刚调好的酱汁，还有半勺番茄酱，如果只依靠新鲜番茄提味的话是不够的，小小半勺番茄酱能够很好的把味道抓出来，是这道菜的点睛之笔，最后味道简直了，直接拌饭也超级好吃。炒好的肥牛先放一边，接着来做金宝，也就是苏粒。我原计划的番茄聚宝盆是这样的，番茄的外壳里面塞满茄汁肥牛，然后是奶香浓郁的车打芝士，最上面是脆香可口的苏粒，三重口感一定热量爆炸，不对，我是说一定很好吃。那么苏粒怎么做呢？先把33克面粉和杏粉、25克白糖、1咪咪盐放到盆里搅和均匀，然后加入切成小粒的30克黄油，戴上手套将它们戳匀，直到这种沙粒样，就可以开始装盘啦。一个被掏空身子的番茄菌，往它里面塞上满满的肉，多塞一点。一个大番茄可以塞一盒肥牛的一半一半。今天用了半盒肥牛，那么妹妹到底吃了多少个番茄呢？兄弟们，请把答案打在公屏上。接着注入灵魂，切碎的车打芝士，再盖上满满的金宝苏粒。最后用锡纸把番茄的外围圈起来，防止不小心爆裂或者表皮烤得太干。180度烤30分钟。Takida！ 让我没想到的是，它居然这么多汁水，边切边流，就像我的口水拼命流。一口鲜甜爽脆，两口咸香多汁，三口黯然销魂。我是花语妹妹，下期见，拜年。摘两个西瓜，就一样嘿嗨好笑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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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Happy Kid Bon Every Day。